一点在路边来见面，引起我每暗为你来失眠。姑娘呀姑娘，请你相信，你就是我的心内理想的爱人。为着你来费心神，为着你来费心神，害我头壳晕，害我头壳晕。心爱的小姐，我为着等你一封信，饭未食，茶来未啉，3更半暝才起来吃点心。在思情之夜，说梦游成功庙。忽然间看到你，要招你去散步行街路，你讲无法度。小姐，我对你是天下第一爱，爱你甲日本已经用刀写袂论。你煞对我讲乱来，嫌我无代在，叫我就去出家食菜，做糊涂和尚才下台。就安尼甲我结老做你走。我讲小姐，等一下呢？你讲先生，讲到把面的呢？啊，互我气到黑暗天。就安尼，我行到菜市仔到3声无来，买一把面线要吊豆，不过吊一个煞拍恁斗，摔一个强要好，目睭煞白金，才知影这是汉面。共这个时阵，接到你给我的无情的一封信，你讲我大正神啦，好难面啦，早困晚精神啦。希望我的对情机都爱切断，唔通要搁再对你生死恋。好，到这来，我要看破，我也已经试着失恋的滋味。本来我是一个快乐的小酒仙，但是现在已经变成可怜的小酒仙了。好，安尼好，无言的爱你，我要将我的真情放水流。甘愿去吃失恋的药草啦！自迄日写批予你到现在，才看到你的批信对这来。姑娘呀姑娘，你真厉害。本地看我无去，对我无情爱，到达我才会了解，到达我才会了解，我真戆大代，我真戆大代。